新年快乐！哎呀，他转不过来。Yeah. Hello， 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我为电影《热辣滚烫》演唱的《热辣陪伴曲》《小美满》已经在 QQ 音乐上线了，欢迎大家来评论区留下你的听歌感受吧。锁定 QQ 音乐，追片听歌聊。贾玲的热辣滚烫会拿下春节档票房冠军，除了贾玲暴瘦100斤以外，她的 OST 也尽显诚意。盘点热辣滚烫里的十首 OST， 哪一首最令你印象深刻？第一首《小美满》，周深一开口瞬间令人入戏了。你看小狗在家树叶挥笑，风声在呢喃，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只要一觉醒来，窗边洒满阳光的首《热辣滚烫》，刘宇宁沙哑的嗓音开口就是人生，与这首歌的适配度真的好高。人生啊，只有一次吗？那就算了，不用重来，我就自己修改了，修改成我想的样子。第三首好极了，漂亮，大张伟为贾玲写的健身打气歌，口号般的歌词直白又鼓舞人心。好极了，漂亮，这动作漂亮，这制度漂亮，再来一组 1, 2, go 漂亮。第四首做自己的太阳由张艺兴演唱，虽然是改编但超级对位，尤其配上贾玲的训练真的太燃了。首藏心，汪苏泷特有的嗓音温柔又充满力量，网友直呼在电影院听这首歌真的好抓耳。这首歌里唱着我一生的设想，这张眼不疯狂，我们没有爱上，穿过层层窗户，每天穿过我家乡，心又是在游乐园。第六首只为自己开的花，大张伟唱慢歌真的太有杀伤力了，而且他真的太懂贾玲了。我爱我的懦弱，我爱我的笨拙，我爱我被别人嘲的苦涩，我爱我的失措，我爱我的坎坷，一尘不用不满足我。第七首《猜》由西林那一高演唱，听完只想说汪苏泷真的好会写歌，听完都想谈恋爱了。爱你今天的心情，在你翻译，在每个表情，猜猜你的心里会不会偶尔有我身影，不论天气炎热寒冷或者下雨坚冰，每天都想见到你，每天脑海都是你。第八首去不去看电影由宝石老舅白敬晨演唱，歌词魔性又洗脑，而且还很接地气。去不去看电影，看贾玲的电影，不想去也没关系。去不去看电影，看贾玲的电影，我就是来问问你。第九首一切都来得及，贾玲穿越时空与自己对唱，这一场蓄谋已久的震撼我真的要听哭了。红花歌词与影片十分契合，赵英俊的歌声更是直戳泪点。Thank you.
是我们这些角色以外，我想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个电影里特别特别多好听的歌。哎，这个真的可以，因为很多、哦，包括很多歌的作词好像都是你自己要操刀的。不光是我，不是，还有很多我不需要介绍我自己的歌。行，你可以讲一讲。别把我想的。你可以讲一讲给我们这个电影创造好听歌曲的这些音乐人们，对吧？对对对对，还有彭飞，然后还有钱雷，然后还有汪苏泷，然后就是那个大张伟，就是一说就全说完。不是，我想挨个就是说一下那些歌，就现在上线的有那个周深的小美满，特别特别好听，就是我那个开片的时候四处溜达的时候和我最后第二场拳击比赛的时候我都用的这首歌，也是我们这个电影的主题曲。然后还有我们最后片尾的那个就是热辣滚烫片尾曲，是刘宇宁唱的，就是那个我的兄弟刘宇宁，就刚才我们出场的时候，人生啊只有一次吧，就是这首歌，希望大家也可以多听一听。不管我人生啊只有一次啊，那就算了，不用重来。然后还有就是我特别特别希望大家能够留意和听到的，就是大老师的一些慢歌，叫只为自己开的花。这个是最早就是大老师就给我创作出来了。其实那个时候我只拍完了前半部分，然后后半部分的时候都是就是排练厅版本的时候，就给那个大张伟老师看了一下这部电影。然后他看完以后，然后我就跟他说，他说你给我一些关键词，你想要的是什么？我说可能就是我爱我的懦弱，我爱我的什么东西。然后他就给我写了一首，就是写了一首写到我心坎里的那个歌，叫只为自己开的花。今天也上线了，希望大家如果觉得好听的话，然后后面还有很多歌，然后都会陆续的上线，还有龙龙的歌和西林娜依高的歌，龙龙也给我写了两首歌。我就希望大家多去听一下那个。